还是力与运动，我们来看一个平抛运动。这里呢，我们是放了两个小球，一个水平有水平出速度，一个没有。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，这个小球它的那个竖直方向是自由落体。这个呢，我们还可以给这个小球。就是我们可以把它的轨迹显示出来。好，我们看这个是我建好的，可以打开这个直接用。我们看一下怎么建。两个小球，这个小球呢，我们就让它在00的位置。当然你设多少都行，因为这里有刻度，可能如果是会看得不清的话，当然可以换个位置。好，这个呢，我们也让它在00的位置，把它俩摆在一块儿。当然你也可以换个位置，就是水平可以让它有错开一点。我们速度呢，水平初速度我们设一个10米。好，这里我们显示平闪照片，再让它把轨迹显示出来。我们把颜色改一下，颜色改一下。好，这个我们发现它俩重叠了，它刚才那个我忘改了。这样，我们先把 X5 我让它错开一点吧，让它2米吧。这个的话也让它显示平闪照片，再显示轨迹。好。那我们可以看一下效果了。好，大家可以自己试一下。这里呢改名字，比如说改成平抛运动，因为我已经存一个了，我就不再存了。然后点击这个保存就可以了。我们默认的重力加速度是9.8，这个可以自己设。